这好甜啊。太甜了吗？嗯，我没想到这这么甜。那点杯新的吧。啊，算了嘛，这么大一杯我不玩了吧。你还喜欢喝，点吧。原来你小时候不让别人碰你东西都是假装的，现在在女朋友这儿喝一杯水就行了。你不是经常吃我吃不完的东西？有问题。